这是一只被渔网折磨的生不如死的大海龟，没人知道这张渔网被海龟吞进肚子里多久了。此时救助人员正在给它进行紧急救援，可以看得出来，海龟现在非常虚弱，它一动不动，躺在地上奄奄一息。一名救助人员用小刀将缠在海龟脖子上的渔网轻轻划开，为了减轻海龟的痛苦，他小心翼翼地取出海龟嘴里的渔网。可是这张渔网太长了，大部分都被他吞进了肚中。整个救助过程，海龟都显得异常痛苦。无奈救助人员只能取出一小段后暂时放弃。趁着给海龟缓解的时间，救助人员决定先将它鳍上的渔网解开。由于这些渔网的长时间缠住，导致它的鳍部被勒得通红。所幸这些肢体上的渔网并不难处理，救助人员只需要用刀子一划就能轻松解开。现在当务之急是要尽快取出被海龟吞进肚子里的渔网，要是再放任不管的话，这只海龟随时都会有生命危险。救助人员只能继续取出渔网，海龟也在极力地配合着人类，它努力地将嘴巴张开，方便救助人员更好地将渔网取出。时间在1分1秒的流逝，渔网也被一点一点地抽出。令救助人员惊讶的是，这张渔网竟然长达2米，对于用肺呼吸的海龟来说难以想象，这给它带来了多大的伤害。没人知道这段时间它是怎么熬过来的。终于在救助人员的不懈努力下，这张将近2米的渔网终于被取出。随着人类工业的迅速发展，许多垃圾被投放到了海洋中，这些垃圾让许多海洋生物遭到了灭顶之灾。视频中，也许很多人都会觉得这只海龟是幸运的，它能在误食渔网后被人类及时发现并救治。但你们有想过吗？造成海龟饱受渔网折磨的罪魁祸首正是我们人类。希望我们所有人都能早日醒悟，给地球上其他生物创造一个更好的环境。